我找遍了粽子里面最甜的就是我们万华的80年的减重冰，这是黑糖的糖水，是全糖的。减重我吃过啊，冰我也吃过，但减重冰。其实我喜欢吃减重，因为我妈每一年端午节都会做减重，是沾那个砂糖嘛。对对对。你敢有吃？你若无吃，配伊四粒，要搁四粒吧。我看卖咧。三粒。三粒，安尼好。我一单单五十。很幸福。要不要再沾一点砂糖？啊，你们都用汤匙嘛，都是习惯用喝的。真的很喜欢，有够爱。哇，真的很棒。要加空细粒，好厉比较常吃南部粽还是北部粽？比较喜欢小时候吃北部粽，长大到台南就吃南部粽，所以南部粽我也了解，北部粽的好我也知道。嗯，他会讲话。北部粽就是三 D 的油饭，然后南部粽就是北街上就弄一本碗。接近了。北部粽真的有点像油饭，没错。总统认证，北部粽就是油饭。完蛋了，完蛋了，被骂了。真的。其实我是南部粽爱好者，怎么办？我应该是北部粽代表。对，那个北部粽，不是那个北部粽就有点像油饭。就是说，我立法院的什么？刚刚讲。捷配 CP， 好，捷配 CP， 捷配一生推，捷配一生推，共度端午佳节，祝福所有的朋友端午安康，佳节愉快。